那我刚离婚，白天挣少大点钱，账账不齐的，讲你啥？一些钱是你挣的，挣的都做啥？咱有多人，你看，多人老的生病，咱需要花钱；生有老，小下有小，还得外面念书要花钱。你整天给俺一到这女赚，我女赚，你给俺女赚去吃赚，你把回来都死了回头。看来你我都蛮赌气吧？你我什么没看过这，账账不齐的。男人在外头弄啥少管，一天都头脑的。你就那头子，死吧活吧有啥关系？啥神奇？你哥咱一个刚约的六点嘛，这都九点，咱好好走。好，你再走。我在这里开始，全在走。叫你哥你，叫我狐狸精模样光勾引男人，没底，有底。你那死当时的。哥，你买这东西太好了，我一年就相中这的，这东西太漂亮了，戴手上肯定漂亮。哥妈给俺女儿都爱上。哎呀，你这是俺老公没爱死的。呀，就这东西好了。一个叫俺老汉，我就叫俺老汉，光花钱他买啥？叫这个样子给你买房买那的，你要偏舍的啥？你妈才吃，你知道花我钱？我年是要花钱，你把钱挣来就花给你们买地住。结果不带几套咋活人？你也是狐狸精，长狐狸精模样，你是没有老汉的，你光挣点勾引人老汉，给你买着买那，我这是你我的跳火碾死。你不要少说两句子，你不知道啥事情，你跑出来会觉得啥呀？跟泼妇一样的，可以走。嫂子，你误会了。误会啥？误会啥？证据都被人家哥讲啥讲？鬼子，你妈知不知道没有啥儿子了？没有啥儿子，我正在忙听我姐没啥儿子，我家活走走不清，我姐姐没啥儿子。姐，俺哥说你过世呢，你把我误会了，俺说是叫我给他一大起给你参谋个桌子呢，想给你个惊喜呢，所以你看着你把我浪绝浪绝的，看我弄把我闹的尴尬的，啥？我没过世，哎，这两天把我忙的还都忘了，对不起妹子，你也不早点告诉我，过世可给我个惊喜，可讲把妹子在这血肉是绝，把我脑子一看没觉点瓜皮，我也感觉到神娃娃。姐，俺哥虽然平时不言传，但是俺这对你挺有心的。啥心？我给你个过辈，我都知道你跟我啥人了。这都是姐的不对，妹子走咱回走，姐给你做好吃的，走。嗯只要我们有一个完整的家，老婆你辛苦了，老婆你辛苦了，缘分让我们在一起，一辈子相互牵挂，老婆你辛苦了，老婆你辛苦了，只要能幸福我们的家，再苦再累我也不怕。